我的中文名字是Ganlida。 我今天年长的花气是吃素，我没吃过肉，还有我的家人都吃素，因为我是印度家人，所以我吃素，还有我也不杀动物。虽然我一点肉和鱼都不吃，可是我能吃鸡蛋。 很多爱吃肉的人告诉我，你连一点肉都不吃，你不吃肉怎么能活？有些人以为吃素的人只有吃青菜，可是吃素的人吃很多菜，因为吃素的人的健康常常很好，所以我喜欢吃素。 还有吃素对地球好，因为养动物做肉，用很多水和作物。还有，Ariana Grande、 Natalie Portman 和 Ben Stiller 都吃素。 虽然很多人觉得吃素不好，可是我喜欢吃素，谢谢。